Emily's， 今天又要跟大家分享淘宝战利品。这些东西应该是之前差不多快要夏天的时候我买的一些衣服啊，要一些饰品。那就开始吧。第一件就是这件牛仔裙，它版型是属于比较 A 字型，上窄下宽的版型，所以会让你的腿看起来还蛮显瘦的。这件我是拿 M 号，有点对我来说太大了，应该买 S 号，所以我应该会把它拿去改一下。然后它的布料我觉得是属于牛仔布薄的那种，没有很厚，所以它其实还蛮，你知道，你看揉起来是蛮那种软的，穿起来是还 OK 啦。只是我真的觉得它牛仔布太薄了点。就是穿起来没有那种硬挺的感觉。第二件是这件裤子，就是类似9分裤吧，它是属于莫尔代尔那种棉的吧，就是超弹性，然后很舒服的那种布。你看那个抖动处就知道它多弹性。对，所以说穿起来的话超舒服，仿佛很像没有穿裤子。但是因为它太薄了，所以你穿内裤的话，你一定要穿那种无痕的那种，不然你的旁边的那个线会很容易露出来。它的松紧带这里是松紧带的，所以其实你可以依你自己的腰围去调，蛮舒服的一个裤子。再来第三件呢，就是我超大推的一件裙子 ，CP 值100%万的一个裙子。这件它是一个看似普通，但是它其实是一个小露心机，还蛮性感的一个裙子。它背后是这样大 V 领的挖背，前面是有种保守的感觉，就是人家看到你前面哦，就是还蛮有气质，后面就是全部就是超火辣那种。而且它旁边啊是整个开刮洞，所以它会露到你这边。然后它的材质我也很喜欢，是薄，它是薄的，但是它又不会透。然后穿起来很舒服，自带腰身，它的腰围这边是有修身的，所以我觉得这件裙子非常 CP 值非常高，是上窄下瘦的那种感觉。再来呢，就是一双高跟鞋，这双其实我也不知道我为什么会买它，因为我觉得 model 穿很好看，可是它来其实我有点怎么有点普通这样，它不是纯白，它是米白那种颜色。然后它就是普通的绑带的高跟鞋，它的跟是粗的，而且它的跟也不会太高，所以我就有时候买来就是平常休闲穿也可以。这种绑带的又适合夏天，就这双鞋。饰品这一次买的以耳环居多。首先第一个介绍就是这一个毛球耳环，这个有一个小故事，就是一个意外，是我自己有穿耳洞。然后我应该是要买耳针款的，结果我也下标的时候太开心，我就买到那个耳夹式的，就是它这种夹的会很痛，就是夹到后面会很痛，就是没办法，而且它耳夹式的还比较贵一点，所以我就先凑着用吧。毛球质感摸起来还不错吧，只是夹式的是真的比较不好戴一点，对。再来呢是一个我觉得包装100分的一个饰品，真的，它就是一个小铁盒超可爱，上面有那个蝴蝶结，是真的有质感的铁盒。然后打开来的话，因为我买了一个是饰银膏吧，就是专门擦那种银饰的那种膏。再来是它的小袋子，我买的是我现在戴的这个，它是类似有一种半圈，然后是叫什么扭状型的这种，对啊，我就买了一个还蛮休闲的一个耳环。再来呢，就是我超爱买的无肩带内衣，这次又买了。这一件的包装超棒，打开来就是这样，超美的一个礼盒。噔噔噔噔，因为我买的是一个黑色的无肩带的胸罩，跟它的那个什么。无肩带内衣，但是它旁边是用一种很酷的，我给你们看，它是一个只有这样子的一个胸罩，然后它是这里啊，有没有看到这个一个小圈圈？它是充气式的，就是你这样压，它这边就会开始充气，所以你就是要这样戴之后，你就开始按，它就开始慢慢充气。它旁边啊有这个
魔鬼毡，它的超酷的，魔鬼毡就是粘这个的，它是拿来粘它专用的这种粘的那种细胶，它就是把这个膜撕开之后，然后你就把它这样粘在这上面，粘住之后。 它就变透明的一个，有没有一个塑胶片，然后你就可以粘在旁边，然后就这样子，然后你要拔掉的话可以拆，超方便的。所以我就是觉得很酷，就是充气，然后我又不喜欢穿 New Balance， 所以我就买了这个，它贴在旁边又不太会被发现。那我会自己再试穿看看，因为我不知道它这个洗过之后的粘性是否还存在，是否还 OK 这样，就中间就按这个，然后就可以放气这样。它还有送一包有颜色的旁边的那种肩带，哇哦！然后也是可以直接粘上去，然后你就可以变换了，好棒哦！你就变换，这个是无痕的，然后这是肩带，刚刚那个就是透明的，这样换，还蛮划算的，就是一个内衣可以多功能。 替换，还有附一个清洗的肥皂，好棒哦！专门清洗这个胶条的肥皂吧。这一件呢，黑色是想要换那个无肩带内衣，我就买了一个蕾丝款的无肩带内衣，看它的蕾丝超碎耶。然后为什么我会买它？是因为它旁边有一个我超级觉得超棒的一个东西，就是防滑胶条。 防滑胶条对焦啊！然后看到这个防滑胶条，因为其实我之前我在淘宝上买一些无肩带内衣，他们现在到现在是都没有破掉还是什么，只是唯一一个缺点是他们很像会被穿松，就是很容易滑下来。然后我就想说，哎，这个有防滑胶条，可以买来试试看，它会不会越穿就是还是一样直滑这样。然后一样它有就是附赠肩带，就看你要不要装，或是可以拆掉这样。 它的版型还蛮包覆，它版型是有一种深 V 的那种，你会看到，它这边是有深 V 的，就是你穿的话就是有另外一个造型这样。另外一道我没有买这个，可是它有送，就是可能是礼盒吧，就可能是这种大盒礼盒吧，就超棒，就是是 New Balance， 它就是一个塑胶的袋子，然后里面就是怎么开啊？我还蛮讨厌穿 New Balance 的。 对，可是他就送了，我就觉得哇哦，人好好，人真好的卖家。OK， 非常的少，非常快速的结束这一次的淘宝分享。那我会把所有的资讯丢在下面的资讯栏。然后呢，如果你喜欢我的这个影片，你可以按喜欢，然后可以跟我聊聊天，顺便订阅我的频道哟。我会应该会就是定期的更新影片这样。 那今天就这样喽，再见，拜拜。To come to hide your bluish, your bluish. Find the red light up above, sky blush till the sun goes down, you blush till the lights fade down again. Just lie with me in a Halligan sea while the world is awake to escape the hurricane of wandering lights. Sky blush, just lyrics about you. Sky blush, just lyrics about you. Sky blush, just lyrics about you. Sky blush, just lyrics. Can't even speak. When you're lonely as the sea, left to be bluish, left to be bluish. Waiting for the light to come to leave your bluish, your bluish.
thoughts of the birds, fly fish up by the sky. Don't swim in a flow of fish, don't swim in a tides of thoughts. Maybe we can let the fire burning while the world is sleeping. One nature man's at rest. Sky blush, just lyrics about you. Sky blush, just lyrics about you. Baby, I'll make you blush when mountains are blue. Oh, so blue. Oh, so blue. Sky blush, just lyrics about you. I'll make you blush when mountains are blue, when mountains are